Converse Earth 三维这次平台广泛应用于石油、电力、煤矿、军事国防等领域，不仅能够完成三维信息化建设的基本需求，其先进的设计理念能够对人员、装备和物资等资源进行动态配置与管理，并建立各种内在逻辑关系与决策模型，可用于动态沙盘推演、任务规划、应急预案设计与评估、工程施工管理等。本平台高级模块具有以下特点：一、可视化二次开发功能，借此非专业人员也可进行接口调用操作，从而大大降低了二次开发的门槛。二、内建资源布局器，其基于时间轴，可傻瓜化设置场景中所有资源的行动规则与行为，包括人、物、车辆等。三、可以动态获取三维精细化推演过程中的实时数据、行动冲突等，从而对方案进行优劣评估。这段视频所展示的就是借助资源布局器，通过可视化的二次开发模拟出的一段航母起降训练和突发事故演练。在可视化操作设计中，我们将灾害、人员、装备等统一定义为演员。演员可以从资源库拖拽添加到地表，添加后的每个演员具有精确的地理位置。我们可以将预先定义好的数学分析模型、动作集合等保存成通用模块，重复使用时只要将保存好的模块拖入即可。可视化编程可以定义变量、各种条件语句、定时器等，可以用来对推演过程中的数据进行统计，设计运筹学分析模块，以及定义各种资源内在的逻辑关系。触发器可以捕获事态发展过程中的触发事件，比如距离触发、鼠标点击触发、定时器触发、条件触发等，进而设置在事件触发后的行为集合。动作面板可以定义每个演员在某个时刻的动作行为，比如沿路径行走、原地旋转、播放谷歌动画等，支持拖拽添加节点关系与逻辑树，快速表达复杂业务逻辑。